Hello，大家好，又来了我们一个介绍二琴音效的时间。那今天我主要会介绍两种音效，就是其实这两种就是我目前觉得我遇到的就是我在敬拜当中遇到的状况是比较少遇到的。一个是管风琴 organ，另外一个呢是我们的一个特殊音效叫做 ARP 爬音器，那它的全名是 arpeggiator。爬音器。好，那首先我们先介绍管风琴。管风琴呢，它其实在古代它就是一个跟教会一起建造的一个乐器，然后它是非常非常庞大的一个乐器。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再去网络上搜寻，有很多相关的资料。好，那它的声音呢，听起来大概是像这样。它是非常适合演奏一些很古典的诗歌，比如说奇异恩典啊，然后就是它听起来是一个非常隆重的感觉，说这样哒哒哒哒好 OK， 所以比如说像奇异恩典啊这种很古典的诗歌就是很适合的，所以因为它的音色的类型它是比较隆重嘛，所以我们这个音色比较会用在做衬底的功用。好，那我自己在遇到这样的歌的时候，我目前只有遇到行你旨意 Go 这首歌是会用到 organ 这样子的音效。那我在弹这首歌的话，我都是以压长音为主，那我也不会压太多音，比如说3、5音我可能就不会去压，因为我觉得这样听起来会很杂乱，比如说3、5音都压的话，听起来就像这样。那可是因为像行你旨意这首歌，它的节奏组刷的东西非常多，就是吉他组吉他啊、电吉他啊、贝斯啊，他们其实都加了很多东西，所以呢这边我在弹奏的时候，我就只有压根音为主，比如说这样，献上一切给你 OK， 大概会是像这样子的做法。那我们在选择音效的时候呢 organ 这种这样子的一个乐器，它其实有很厚的，它也有很亮的。那一样我们就是从 category 进去，然后就在 organ 这里来选。那比如说给大家听听看几个。好，它还会有一个奇怪的音效在后面。好，那或者是像这个，可能有一点扁，然后比较亮，比较尖锐。OK， 这个可能感觉有点特效在里头。好，那我们就用一个比较基本的，我用 All Nine Bars 这个音效，我来做一个简单的示范。那我今天要示范的歌曲是行你旨意 Go 这一首歌。让我们一起到台前来敬拜耶稣。献上一切。
指引。好，那这就是我刚刚的一个示范，就是用《行你旨意》这首歌，然后示范管风琴 organ 的这个音效。有的时候我其实还是会加一点点五音，但我还是不会一三五音全压，我可能是会一音跟就是它的，比如说一和弦会压咪跟西这样子，然后咪用8度。好 ，OK， 这大概是行旨意的部分。那我接下来讲其他类别的这个音效的 Part 2，我会讲爬音器。那爬音器是什么呢？爬音器它的英文是 arpeggiator， 它就是一个会自动你弹一个音，它就自动帮你弹剩下的音的一个效果。那先让大家听听看，我用 Your Love Has Found Us 这个音效来做示范，这也是我等一下要示范的歌，就是你爱找到我。那其实你们在用爬音器这样子的一个特殊的音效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左手边就是有一个 ARP 会自动亮。那这个东西在 Mood X8 那个介绍，就是音效这一台琴的介绍里面就有提到，所以如果有人忘记的话，你可以回去看那个影片。OK， 那我先给大家听一下它的声音听起来是怎么样。好，有没有发现我都只有弹一个音，但是它就会自己一直跑一直跑。OK， 这就是爬音器。那它的用途呢？它可以作为衬底，它也可以当旋律线。衬底的话，就是比如说像我们等一下要示范这首歌《你爱找到我》，它其实就是整首歌的，它都用这个特殊的音效垫在底下。那当然，如果是主领没有在唱，或者是电吉他没有特别弹一个旋律线的时候，它就会跳出来变成旋律线。好，那至于它弹奏是哪一些内容，其实就要很看这首歌曲了。对，就是你得要去分析说，他这一首歌大概会是弹了哪些音啊，然后是在怎样的一个节奏模式上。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去选一个在这台琴里头，比较接近这个 ARP 的节奏模式，或者是比较接近它的一个弹奏的音高这样子的一个特效。再依照这个特效本身，我们再去做一些细项的一个调整。好，那在弹这样子的一个音效的时候，有一个技巧就是你只要弹单音就好，因为如果我弹两个音会变这样。有没有发现它的原始的一个设定，它就会因为你弹了两个音嘛，那它就会有一点跑调或者是撞到，所以我自己摸索出来的结果就是只要弹单音。好，那也不用弹8度，因为一样就是也会有一样的问题，会有一些东西会混杂在一起。好，那除了像刚刚有讲到说，就是有一些它的 ARP 音效只能用我们弹单音然后去呈现之外，有一些的 ARP 音效呢，它则是需要用和弦来呈现。所以呢，大家在弹奏的时候，你还是要从它的歌曲的需求，然后还有从它音效的一个特性，然后去判断说，我们要怎么样去弹奏。好，再来还有第二个很重要的就是每一个小节都要换，就是你都要按一次，就算它第一个小节跟第二个小节可能都是 F， 可是你也一定都要换，不然呢，它的速度就会没有在就是它可能就会算错，因为它这是电脑算出来的一个演算出来的东西。对，所以不管怎么样，你一定不管它前后的和弦是不是都是 F 都是 D， 你只要4拍过了，就一定要再按一次。好 ，OK， 所以这是第二个很重要的小技巧。好，那再来还有一个小地方给大家看的就是音效，你在设定的时候，你要设定它的速度。好，给大家看哦，就是我现在选的这个音色是 Your Love Has Found Us。OK， 那我一样点进来这个 Performance， 点进来之后就会到这个画面。我要在哪里选我的速度呢？在这里130这边有没有？好，那你就可以往上或往下去调整。你可以用这里转盘去转。好，有没有看到它正在转？好 ，OK， 你也可以从这里点。好，那我现在就是我把它转回去130。
那如果说你确定你要改速度，你记得你转好之后右边有一个 Store， 你记得按 Store， 然后进到这个画面之后，你可以选择你要存成新档还是你要覆盖现在这个档案。好，大家英文一定都比我还要更好吼，所以就不多解释 ，OK。好 ，OK， 所以在这个你在做这个 ARP 的音效的时候，就是一定要记得你要去把它的速度调成这一首歌当天乐团要的速度。如果临时就是主领有改速度的话，你也记得一定要在这边重新存，然后再重新改过，然后再存好。好，那最后就是你要怎么样去选择一个你觉得合适的音效呢？其实就真的有赖大家多多的来听跟来尝试，你才会知道要怎么样去选。那 ARP 的歌，因为我们目前有遇得到的，其实比较多就是你爱找到我这一首，那已经有帮大家做好 ARP 了，因为它其实真的比较复杂，所以如果真的有兴趣的人，可以在私下再来询问我这样子。好，那现在来帮大家示范这一首《你爱找到我》。神来这世界 ，Amen。他是全地的救主，是他的爱找到了我们。他说他爱我们就爱我们到底，Amen。龙拍照，我能去哪？无处可逃，只是没有任何地方是你无法找到。当我刚强，或是跌倒，没有什么你看不到，我其实你都知道。你来找到我，你来找到我，我属你到永远。你来找到我，思念环绕我，在你爱的拥抱。天上地下，天上地下，所有一切，再没有事能够让我与你的爱隔绝，使我成为你的儿女，从堕落中你拯救我，付上赎价牺牲所有。我属你到永远，你爱找到我，思念环绕我，在你爱的拥抱。你爱找到我，你爱找到我，我属你到永远，你爱找到我，思念环绕我，在你爱的拥抱。我歌唱，因你的爱找到我，深陷在最黑暗夜中，我歌唱，你释放我自由。我歌唱，因你的爱找到我，深陷在最黑暗夜中，我歌唱，你释放我自由。你爱找到我，你爱找到我，我属你到永远。你爱找到我，思念环绕我，在你爱的拥抱。你爱找到我，你爱找到我，我属你到永远。你爱找到我，思念环绕我，我歌唱。你的爱找到我，深陷在最黑暗夜中，我歌唱，你释放我自由。我歌唱，因你的爱找到我，深陷在
中我歌唱，你释放我自由。哈利路亚！太上强荣耀。好，OK，那这就是刚刚的这个你爱找到我这一首歌的一个示范。好，那就是真的提醒大家，你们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就是首先是节奏，速度是不是 OK 的，然后再来就是每4拍一定要换一次，就是你一定要手拿起来再按一次。ARP 这个音效它真的是比较复杂啦，原则上我在找音效的时候，我会先找一个听起来比较以音色来说比较接近的，然后在音色比较确定了之后，再去找有没有合适的一个节奏是符合这首歌的。好，大概是这样。那我们整个2琴的一个音色介绍大概就是到这边，一样就是鼓励大家有空的话呢，就多过来练习。那大家我相信在真正开始服侍之后，就是其实你可能会遇到很多新的歌。那其实大原则，我自己觉得对我来说，我统整出来的大原则大概就是以上的这几支影片，就可以比较，应该说，我觉得已经是我统整出来，我自己觉得比较会有一些帮助的。对，那大家我觉得就是很需要一个摸索的过程，所以如果一开始有一点挫折，就是我想要鼓励你，就是不要害怕，就继续的去尝试，不要觉得这台琴好像很复杂很难用，其实摸久了，当然它就会跟你感情很好。对，然后也就是求主帮助大家，让我们每一个人在服事当中都可以是很喜乐的服事，然后在每一次的服事当中也是更多去突破，更多去尝试，然后也发现自己有很多的潜能，自己其实可以去尝试这么多新的东西，新的音效或者是新的弹奏方法。OK， 好，那就祝福大家可以在服事当中不断的突破，然后也在服事中可以更多经历神的爱，也希望大家在服事的过程中都可以非常的顺利，跟乐团有很美好的配搭。OK， 那就到这边咯，大家拜拜。